哈喽，大家好，小斑马爱理财，今天要跟大家聊一个资产传承最强的工具——保险。你知道吗？保险在节税、分配、资产增值上，有其他金融工具无法取代的4大优势。我们称它为保险的4大唯一。第一个唯一，超越遗嘱的指定分配工具。很多人以为立遗嘱就可以掌控财产怎么分配，但在实务上，遗嘱常常会被挑战，甚至可能进入法律诉讼程序，而且还得遵守特留分的规定，不能完全照你意思来分配。但保险就不同，它的受益人制度具有法律优先性，爱给谁就给谁，可以完全照你的意思，而且保险金可以直接给付，不必经过遗产分配程序。这才是真正能超越遗嘱，明确指定分配的工具。第二个唯一，具有信托功能，却不需要支付信托费用。信托固然好，但需要付出一定的成本，门槛也较高，流程相对比较复杂。对于想做长期安排又不想花太多成本的人来说，保险就是一个简单又有力的信托替代方案。第三个唯一，确保遗产税现金来源的金融工具。你知道吗？有时候继承人要缴遗产税，但现金根本不够，就可能被迫贱卖房产或其他资产。但只要预先透过保险规划好税源，一旦被保人过世，保险公司应于文件齐全后15日内拨付保险金。保险金不只能用来缴税，还能依照你的规划来分配。最重要的是，能让你的资产完整保留，不必被迫变卖。第四个唯一，固定增值加短期翻倍身故保险金。有些保险商品具备稳定增值与复利效果，而且保费缴完后，身故保险金也有可能使所付保费的数倍。年轻时规划，倍数还更高。对于想要一边存钱，一边安排资产传承的人来说，这是唯一能兼顾保障与资产成长的工具。保险不是只有保障，更是资产传承的利器。它是唯一能超越遗嘱、明确指定分配的工具，唯一具备信托功能却不收信托管理费，唯一能预留现金、缴纳遗产税的工具，唯一能固定增值、短期翻倍保额的工具。如果你也想把爱留得刚刚好，不多也不少，让资产传承得更聪明更安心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这支影片，我们下回见。